你这款表我特别喜欢，一直想买来着，不过专卖店说要到瑞士去定制。哎，不接电话？可能没听见。他又不聋，怎么会听不见呢？要不就是看见你们电话号码故意不接。过会儿再打吧。这位是天意证券的沈总，沈南秋。你这款表我特别喜欢，一直想买来着，不过专卖店说要到瑞士去定制。不行，我得去找阮真人把事情问个清楚。哎，不，姐，你坐这儿，怎么那么糊涂啊？我跟你俩说啊，你们两个千万不能去找阮真真，得让阮真真到咱们家里来。这不一样吗？当然不一样了。姐夫，等会儿再给他打一个。成。听我的吧。